留下来，要保护你们的脑袋，首先要封住我。皇后，这实在太不寻常了。3晚3更，老阿哥带头把日本御前侍卫的人迎到宫里。那福二爷本来就是娃子的吧，这就不用说了。这包可是对洋人私密干系。大家对树王斋这么满意，树王斋里到底传什么大神大秘密？奴才越想越可疑呀。连在皇4兄弟都在一起，或者是皇后又太没面子。皇后别气，他们并没有在，他们这种